火灾第一时间，房子内一片乌漆抹黑，消防人员要冲上二楼救火，结果。一名男子打赤膊，手持锯子挡在楼梯口，不让消防人员救火，最后还是被架离开现场。被带出火场时，双手还被上铐。 全身打着赤膊，要被送上救护车时，就算双手已经上铐，他还是不断反抗，情绪相当激动。二楼房间都被烧得一片焦黑，一旁还有衣服和家具受到波及，火势不算小。但火灾当时他竟然任凭二楼火在烧，手上就拿着锯子挡在一楼楼梯口，所幸没伤到无辜消防人员。房间是在二楼，那也在二楼，发现有烟雾。 那在他的床边有发现一包香烟以及打火机，疑似就是因为在二楼抽烟，不慎引发火势。但二楼冒烟还是邻居看到，吓得打119，会阻挡消防队员不排除和喝酒有关系。据我们同仁就是跟他就是在攻坚的时候，闻到他身上有浓厚的酒味。哦，有时候情绪不稳定的时候啊，就会啊。 所幸最后火势顺利扑灭，也结束这场闹剧。但疑似抽烟酿祸，加上酒后情绪不稳，持刀阻挡消防人员，还真苦了第一线的救灾弟兄。这名男子最后也被以公共危险罪移送法办。记者梁嘉文、赖碧香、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